不知道这博物馆收不收钱，先进去看一看吧。去完这个博物馆，我再走到头看看它又还有一个露天博物馆，然后我就准备往回走了，回到我那个宿舍啊，我给躺一会儿。整个这个腿啊，因为身体胖了之后呢，就是这个走道的时候腿就疼。哎呀，人不少啊，这还有欢迎两个字呢，看到了吗？